下一步，其实我们重点是打造全球售。全球售就是把中国的品牌、中国的商品，通过京东这个网络卖到全世界各地去。所以呢，我们有两步走。第一步骤呢，像东南亚这些国家，就是电商市场还没有发展起来的，我们直接在当地建立这个子公司，在当地跟中国一样，我们投资物流啊，投资各种技术啊，等等等，试图打造一个在当地的更好的一个体验的一个物流网络和这个零售网络。像欧美这些发达国家，日本、韩国，那么我们采取用全球售的方式，通过国际快递的方式直接送过去。当然，未来呢，我们还有可能在欧洲、美国建立自己的仓库，这样进一步呢缩短中国这些产品啊到达欧美消费者这个时间和距离。未来方向就是一定要伴随着中国品牌的崛起。过去中国品牌为什么出海难？是因为很重要的，你去美国、欧洲，行业成本非常非常高。到时候呢，咱们中国品牌呢自己的利润非常非常微薄，大部分利润呢被当地的零售商啊、当地的代理商啊、经销商给赚走了。而电商呢，它其实是削减了所有的中间环节，直达消费者。所以我相信电商的这种手段，能让咱们中国品牌走出去，迅速降低他们渠道成本，而且效率也会快很多很多。啊，你用最新的、最好的产品，我们几天的时间可以卖到全世界各地去。我觉得未来的电商呢，就是说是，首先呢，消费者场景是多场景化了，时时刻刻的，可能你的冰箱也变成一个消费场景，是吧？家里的音箱也是消费场景，电视机是消费场景，甚至一个遥控器。是吧？甚至一个插座，它可能是包括汽车，多场景、多终端化，对整个电商行业呢带来非常大的挑战和机会。这就意味着我们必须用技术去满足消费者随时随地购物这种多样化需求，这是一个。第二呢，未来的电商呢，就是品牌呢，大品牌逐步变小，对应的可能是会出现一大批这种品牌集团公司，也是一个集团，它可能是管理了几十个甚至几百个品牌。每个品牌只是满足一个非常垂直的一个小群体的这么一个细分的一个市场。